我代夫从军3年，浴血杀敌，当上大将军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斩杀夫君满门。慕云，你真要杀我？我是你的夫君啊！这世上，一个妻子变绝情的原因只有一个：被他的良人逼成女修罗。忘恩负义之辈，都该死！斩！宣苏慕云代父从军，化名霓凰，征战3年，屡立战功，特封护国大将军。回禀圣上，臣妇不敢受此封赏。身为周家儿媳，我愿将所有军功寄于周家门下。难得你如此为夫家着想，朕已命郴州犒赏大军，你先行回家团聚，随后朕传旨为你夫家册封，如何？谢圣上。将军，您身上的伤还未痊愈，小心啊！前面就是郴州城门，知府已摆下犒军宴，您是否先行医治？不爱的，青龙，你率领将士们赴宴。我毕竟是周家媳妇，不想太过招惹。等圣旨一到，册封周家，才是我和夫君共享荣光之时。是。小野种敢偷玉良特意为我准备的生辰喜桃，该死！今天也是念儿的生辰，念儿想给娘留一个。她说过，念儿生辰的时候就会回来。你娘3年前她就跟野男人私奔了，不可能回来了。我娘不会，她答应过念儿的。嘿，小野种还敢顶嘴！苏青山，给我打！是。青山哥哥，求你不要打念儿。谁是你哥？苏慕云那个贱妇不配做我干娘。如今白小姐才是我干娘，你敢得罪她，看我不打死你！玉良、念儿、青山，我回来了。念儿，快开门！夫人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什么话？府里出了什么事？我怎么听到念儿哭喊？哪有人哭喊？你听错了，走开，走开！管家，开门！哼，你这荡妇跟野男人跑了3年，还有脸回周家？滚滚滚！周福，你在胡说什么？快开门让我进去！看我不打死你！住手！干娘，娘，娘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别再离开念儿了，别再离开念儿了。念儿，青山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为何这么虐待你妹妹？这我怪不得念儿这小野种这么惹人厌，原来是有其母必有其女。你这贱女人回来干什么？混账！你是什么东西，敢在我家撒野？娘，不要去，念儿不疼了，你千万不要惹她。念儿，你为什么这么怕她？难道……念儿，你身上怎么这么多伤？是谁打的？不是，是念儿自己摔的。这3年我不在家，我的念儿都受了什么罪？怎么会吓成这样？念儿别怕，告诉娘，是不是他们打的？你爹知道吗？娘，你别问了，念儿什么也不知道。当年我带玉良从军，他说过会好好照顾念儿，若是看到念儿被虐待，他绝不可能坐视不理。难道玉良不知情？这么说，是你们瞒着我商君虐待我女儿，你们找死！苏慕云，你少在这里放肆，敢冲撞我干娘，信不信我干爹弄死你？什么？你和周玉良是什么关系？你听好了，
我是周玉良的妻子，周府的女夫人。什么？不可能！我和玉良恩爱多年，他绝不会负我。定是你一厢情愿纠缠玉良，还不给我滚出周家！苏慕云，当初你谎称什么代夫从军，其实却跟野男人私奔，令周家蒙羞。玉良早已不认你这个妻子了。如今你人老珠黄，被人抛弃，还想回周府，做梦！混账！这3年我为了玉良在军中浴血奋战，你竟敢污蔑我的名声，妄想鸠占鹊巢！苏慕云，就你这种贱女人也配跟我白干娘相提并论？她可是知府大人的女儿，在周府这3年，是她帮助我甘多步步高升，是我甘多的贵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青山，当初你父母双亡流落街头，是我收留你养在周家，现在你却跟他一起污蔑我！我呸！当年是我眼瞎，被你这种不知廉耻的贱女人收养，真是丢人！现在你敢得罪我白干娘，就得跪下跟她道歉！放开我，不然我干爹回来饶不了你！娘，不要再打了，你惹不起他们的，咱们快走吧。娘，这3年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，才会变成这样？周玉良人呢？叫他出来！你少在这里大呼小叫！如今玉良哥哥是郴州都统，正陪着我爹迎接护国大将军倪虹呢。只要大将军赏识，玉良哥哥前程不可限量。岂是你这种贱妇想见就见的？如今你被野男人抛弃了，就想回来攀周家的高枝？快滚吧你！混账！当年我带玉良从军的事，还有这3年我为周家做的一切，玉良和婆母最清楚。我这就去找他们说清楚，何人敢在我周家放肆？婆母，您可来了，您替我说句公道话，我这3年……婆母，你怎么……苏慕云，我儿子正在迎接霓凰大将军，这是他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你这个贱妇跟野男人私奔，3年不回家，刚回来就想断送我儿子的前程。你说什么？慕云，都怪我没用。玉良，我会平安回来的。如果我真的不幸战葬，我的军功也能为周家光耀门楣。只求你照顾好念儿。慕云，你是周家的恩人，我替列祖列宗谢谢你。等你凯旋之日，婆母，我跪迎你回家。你看什么看？周家养这个小赔钱货就够倒霉了，你这个贱妇又回来丢人现眼，拖累周家，真是家门不幸。婆母大人，3年前你不是这么说的，我在战场上替玉良出生入死，你就这么对待我的念儿，这么污蔑我？什么出生入死？当初你就是嫌弃我们玉良没本事，撒谎说什么从军，其实是跟野男人私奔了。这3年多亏了莲儿，玉良才得到知府大人的赏识，一步步高升，坐上都统之位。婆母过誉了，这也是玉良哥哥自己争气，我不过是在我爹面前美言了几句罢了。当初我若是嫌弃玉良，怎会嫁给他一个穷书生？撒谎的人是他，区区一个知府的女儿，有什么能力帮助周玉良？这3年，分明是我一次次帮助周玉良仕途升山。你一个水性杨花的贱妇，只会给我儿子带来耻辱，还敢说帮我儿子，还不滚出我周家！当初我替玉良从军，你说我是周家的恩人，还要跪迎我回家。如今你觉得周家攀上权贵就翻脸不认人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放肆！你一个无权无势的贱妇，也配这么跟我说话？苏慕云，你这种声名狼藉、污秽不堪的女人，只会让周家蒙羞。我要是你，早就一头撞死，为周家赔罪了。你看什么？我白干娘让你一头撞死，你耳朵聋了？莲儿可是我周家的贵人，你敢得罪她？苏慕云，你是不是找死？祖母，您不要生气，不要打我娘。娘，咱们快祖母认错吧，她的拐杖打人好疼的。
经常打你。念儿不要怕，以后没人再敢伤你。原来你们3个早就串通一气，故意辱我清白。周玉征是被你们蒙蔽，还是跟你们一伙？让他回来给我说清楚。各位将士劳苦功高，衣锦还乡，干！为何不见霓凰大将军？若能得到他的提携，我必定飞黄腾达。副将大人待大军得胜归来，真是功勋卓著，光宗耀祖啊！只是为何不见霓凰大将军前来赴宴？大将军他另有要事，命我等代他赴宴。他已先行赶回夫家了。是吗？能做霓凰大将军的夫家，不知道谁18辈祖宗积德。听说周总统的夫人代夫从军，你也好福气啊。副将大人听说过我夫人，难道她也是大将军手下的兵士？不知苏沐风在军中是何职务，可立下什么军功？这周都统何不自己回家看看？哦，那周某失礼，先行告辞了。苏沐云，我玉良哥哥正在迎接霓凰大将军，你故意挑这时候胡搅蛮缠，存心坏玉良哥哥的前程。没错，苏沐云，你自己没本事，还嫉妒白干娘给我干爹争取机会，所以故意耽误他面见大将军。来人，把这个不守妇道、祸害周家的贱人，还有那个小赔钱货，都给我绑了！苏沐云，现在你们母女俩一起跪下给我磕头赔罪，我还能考虑饶了你，否则我把你们俩都吊起来，接着抽鞭子！不要！燕儿，求求你们放过我娘！念儿不怕，囊在这儿，不会让他们再动你一下。我不想当着我女儿面前杀人，但你们加在她身上的每一分痛苦，我都会100倍、1000倍的讨回来。哼，笑话！一个自身难保的贱妇，还敢在这里大放厥词？就是，就凭你还能翻了天不成？死到临头还嘴硬，你信不信我撕了你这张臭嘴，再拔光念儿那小野种的牙？我看谁敢！你们这群畜生，等周玉良回来，我当面问清楚，再跟你们算大账。慕云能跟随大将军一起凯旋归来，必定立下不少军功。快，再快些！玉良哥哥知道也好，不知道也罢，你能怎么？莲儿，不用跟这个废物多费口舌，他们母女得罪了你还不磕头？玉良回来，肯定把他们关进大牢喂老鼠。苏沐云，你们俩乖乖磕头求饶，说不定我白干娘大发慈悲，饶你们母女俩不死，留在州府刷马桶。你们辱我清白，欺我女儿，找死！找死的是你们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们五花大绑吊起来！娘！白碧莲，你敢动念儿一根头发，我让你们所有人死无葬身之地！死到临头还敢口出狂言！念儿，要怪就怪你娘，是她害了你，放了我的念儿！不要！想让莲儿放了她？好啊，那你跪下给莲儿磕头，给我们周家赔罪！哈哈哈，光磕头那行，怎么解我白干娘心头之恨？苏沐云，你一边磕头一边说我是贱妇，我是荡妇，我是娼妇，怎么不肯？看来你也没那么在乎你的念儿吗？我数3寿，你不磕头，我就抹了他的脖子。3，不要！2，妈，是念儿拖累你了，你快走！1，不要！我磕！妈，不要啊！沐云，你回来了。你们干什么？沐云，你没事吧？周玉良，我问你，你和这个女人到底什么关系？你们对念儿都做过什么？沐云，你别误会，我和莲儿是清白的。误会？他亲口说她是你娶的心腹，周府的当家主母，这是什么误会？你现在解释清楚。念儿，乖，告诉爹，你跟你妈都说什么了？念儿什么也没说，念儿再也不敢了。连你也虐待过她？我没有。沐云，念儿是我们的亲生骨肉，
我要是虐待她，岂不是禽兽不如？念儿，你说是不是？暮云，我看念儿这是吓坏了，也怪我平时太宠念儿，让她有些娇惯。就是，我刚才不过是吓唬吓唬她，开个玩笑，你恨不得杀了我。我们周家辛辛苦苦替你拉着这丫头，不过是偶尔管教她几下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没错，就凭你这3年在外面做的丑事，我干爹收留念儿已经人尽义尽了。你现在倒有脸回来兴师问罪？闭嘴！这3年暮云是代我从军，是我周玉良的恩人。你们现在立刻马上给暮云和念儿道歉。什么？暮云，这3年你在军中受苦了，你怎么流了这么多血？一些旧伤罢了。他们都说我这3年跟野男人私奔了，这话你说过没？怎么可能？我周玉良对天发誓，绝没有说过这种混账话。暮云，这3年我一直等你回来，我绝没有亏待过念儿，都是他们阳奉阴违，我心中自始至终只有你一人，苍天可见。是吗？那你把这个不相关的女人赶出去，现在！苏暮云，你休想！玉良哥哥，他这3年明明跟野男人厮混，让你蒙羞，你怎么维护这个贱人？是啊，良儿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碧莲才是我们周家的贵人呐，没有她，你哪有今日？是啊，干爹，你可千万别被苏暮云那个贱人骗了！住口！还敢胡说！暮云跟随霓凰大将军的军队凯旋而归，他在军中一定结识了大将军，立下了赫赫军功，带回了丰厚的赏赐，是不是啊，干爹？就算他从军了，也是在军营里跟男人们鬼混了3年，怕是连大将军的面都没见过。不可能，暮云在大将军的军中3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必定有很多军功和赏赐。暮云，你放心，不管多少，这些都归你。玉良，他们说的对，我这3年什么军功什么赏赐都没有，不行吗？哎，怎么样？我没说错吧？苏暮云除了勾引野男人，什么本事都没有。你这丢人现眼的东西，怪不得你像乞丐一样偷偷摸摸回来，你回周家只会给我们带来耻辱。玉良，你不是刚从犒军宴回来吗？苏暮云这种人根本没资格参加宴会，只是个没用的边角料，你还指望他认识大将军？玉良哥哥，别再犹豫了，快把这个不守妇道的女人和这个小野种抓起来！你敢当着玉良哥哥的面打我？暮云，你怎么打他一巴掌你就心疼了？他虐待念儿的时候你怎么不说话？是不是你跟他们一样？暮云，我最后问你一遍，你究竟有没有军功，有没有赏赐？周玉良，我替你在刀枪剑里出生入死整整3年，就算我一无所有的回来，你就能辜负我，就能任由他们欺辱我的念儿，就能不认我这个妻子吗？够了，苏暮云，你什么身份，竟敢在我周府如此放肆？你说什么？苏暮云，我还以为你真能给周家带来什么荣耀和赏赐，没想到你就是个一无是处的废物，还敢在这大言不惭，耽误我的前程！爹，念儿求你，不要打我娘！滚开！你这个赔钱货，跟你娘一样都是废物！原来这才是你的真面目，你和他们本来就是沆瀣一气，今日我绝不会放过你，周玉良。玉良哥哥，原来你是逢场作戏啊！人家这辈子从来没受过这样的欺负，你绝不能放过他们！我的乖乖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当初我就不该娶这种女人进门，如今让他们母女成了我周家的祸害。苏暮云，你欺负我也就算了，如今竟敢欺负到我干爹干娘头上，我实在是忍不了了！玉良，快让人把他们2个绑了，关进大牢！好和睦的一家。周玉良，当初我嫁你时，你只是个穷书生，若非我带你出征，你的仕途岂能如此顺利？苏青山，我收养你10年，视如己出，可你为了攀上新主子，迫不及待当起帮凶。还有你，一大把年纪忘恩负义，不知廉耻，你对得起周家列祖列宗吗？呸！瞧你这副穷酸落魄的德行，
如今我周家是郴州权贵，我儿玉良是郴州都统，手下有3000兵马，你也配跟我们叫嚣？就是，你不过是个声名狼藉、穷困潦倒的贱妇，我白干娘一个小手指头就能碾死你。苏慕云，你在军中3年，谁知道你跟多少男人睡过？我头顶的绿帽子都可以遮天蔽日了。多亏莲儿不嫌我娶过妻，一心一意帮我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们有眼无珠，踩低捧高，却连谁是凤凰，谁是野鸡都认不清。是吗？你的意思是我堂堂知府的女儿，还比不上你这个穷酸贱妇？你根本不配与我比身份。周玉良，你不是想见霓凰大将军吗？普天之下，只有我能让你如愿。就凭你给大将军提鞋都不配。只有莲儿才是我周玉良的贵人，是我此生良配，是周家正妻。周玉良，当年你发誓此生只爱我一人，只娶我一人。若为誓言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，你就不怕誓言应验吗？住口！什么誓言？当初是我眼盲心瞎，没想到你是这种卑鄙无耻的毒妇。如今我才幡然醒悟。来人，取纸笔，我现在就写休书。原配周苏氏不修妇德，离家3载，犹入门风。归家后欺我爱妻慈母，误我前程。今立此休书，将其逐出周家，永不相见。苏慕云，从此你不再是我周玉良的妻子，立刻带上这个小野种，给我滚出周家！娘，爹不要我们了。不，是我们不要他了。周玉良，你我夫妻恩断义绝，你不要后悔。谁后悔谁才不得好死！立刻给我滚！玉良哥哥，你对他们也太好了吧？他们以下犯上，顶撞我，羞辱的是我爹的颜面，哪能这么滚了？莲儿，那你怎么才能出气？先让他们跪下磕头道歉，我看他们的表现再说。听见没有？赶紧给我白干娘跪下磕头！要我下跪，他受不起。郴州所有官员升迁都得看我爹的脸色，我要谁跪，谁就得跪。别说你，今日就是知府来了，也只能给我下跪。放肆！愚昧无知，大逆不道！苏慕云，你竟敢对知府大人出言不逊，那是杀头的死罪！周玉良，我会让你知道，没有我，你什么都不是。你们谁欺辱我和念儿，才是死罪。苏慕云，你是不是得了失心疯？玉良哥哥这一纸休书，加上一巴掌，让这贱妇受了刺激，开始说胡话了。我没工夫听你这些疯话，来人，把他们按住！先给我莲儿磕头响头认错，再押送大牢。我看谁敢！周玉良，你听好了，我就是你费尽心思想要巴结的霓凰大将军。苏慕云，你大闹我州府，我尚可饶你一命，可你敢冒充大将军，你必死无疑！来人，立刻把他们2个五花大绑，押送大牢。是。娘，念儿别怕，娘会保护你。不，娘，你千万别顶撞爹了。念儿求你了，我们赶紧道歉，他们才会放过我们。以前我的念儿活泼可爱，是你们把她害成这样。
什么叫我们害的？这小野种天生就是这么下贱，因为他娘就是一个天下尽知的贱妇。小野种，哥哥给你个机会，你替你娘磕响头，磕一个说一句我娘是贱妇，说不定我干娘发善心，放了你娘。燕儿哥，燕儿会磕响头，求求你们放了我娘！娘儿，他们以前逼你磕过多少次？有娘在，以后再也不要磕了。你们这些畜生，我要让你们血债血偿！你这逆贼还敢叫嚣！现在就砍了他们！上！我看谁敢！这难道是圣上赐给大将军的穿云箭？龙焰冲天，便可调动天下兵马，怎么会在他手里？玉良哥哥，这肯定是因为苏慕云混迹军营，盗窃大将军之物，在这里虚张声势。穿云箭是大将军贴身之宝，他怎么能轻易偷走？难道他真的认识大将军，还服侍左右？若是那样，他肯定会找大将军告我们的状。什么？说他不认识大将军，那他就是盗窃军币要物，冒充大将军。看来无论如何，苏慕云都不能留，必须斩草除根，以绝后患。大胆苏慕云，盗窃大将军之物，冒充大将军，杀了他！那就看看，是我的人头先落地，还是我的3万铁骑踏平你州府？不要听他扯谎，铲除逆贼，给我上！这是你们逼我的，周家就等着满门抄斩吧！啊！穿云箭，大将军有诏，所有兵马听令，立刻接应大将军。混账，给我上！瞧他那副虚弱的样子，根本不堪一击。接着打！谁敢后退半步，先打断谁的狗腿！郴州官兵听令，不能让他们活着离开，否则我们都难逃其咎。将苏慕云母女俩万箭穿心，我要带着她的尸体向大将军请功。周玉良，虎毒尚不食子，你为了攀附权贵，竟对自己的亲生骨肉下此毒手，你还是不是人？住口！苏慕云，你这种不解女人生下的野种，也配做我周家血脉？你这个丧尽天良的畜生！当初我替你挡下多少明枪暗箭，没想到我回到家，等着我的是你亲自下令的万箭穿心。好，那就看看今日到底是谁先死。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，弓箭手准备！就算我死了，也不能让念儿有事。还等什么？放箭！快放箭，射死他们俩！放肆！谁敢对大将军无礼？副将大人说什么？对大将军无礼？难道他真是？怎么可能？肯定是你没有及时迎接逆皇大将军，副将大人才责怪的。没错，肯定是这样。干爹干娘，那大将军的兵马来州府干什么？自然是我爹举荐玉良哥哥，说不定大将军会亲自来见你的。对对对，定是这样。
玉良，幸亏你修了这丧门星，只要有莲儿在，我周家就能光宗耀祖了。霓凰大将军将印在此，还不下跪！苏沐云，大将军印在此，你这个贱妇为何不跪？我看他是故意冲撞大将军，连累周家。我看他是图谋不轨，想要刺杀大将军啊！副将大人，这个贱妇盗取大将军的穿云箭，还冒充大将军，待我将他就地正法，把他的首级献给大将军。请大将军掌印，请大将军掌印。娘，你真是大将军？娘说过，以后没人再欺负你，你的仇，娘现在就替你报。慕云，你真是霓凰大将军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你当然不希望是真的，周玉良，你这个忘恩负义之徒，现在你还有你们都该死。这一掌打你鸠占鹊巢，这一掌打你血口喷人，颠倒黑白。苏沐云，你放开白干娘！苏青山，你急什么？这一掌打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。沐云，是我错怪你了，我混账！看在你儿的份上，饶了我吧！周玉良，你不配为夫，更不配为父。妮儿，爹知错了，爹给你磕头，你帮爹求求情。不，爹爹坏，妮儿只要娘。来人，将周家所有人全数收押。得令。不对，玉良哥哥，你快起来！这分明是苏沐云设的局。我看这个印，还有这些所谓兵马，都是他假的。我刚在犒军宴上接待了副将大人，怎么可能是假的？那又怎样？谁知道这个副将大人和那些兵是什么人？说不定都是苏沐云请来的戏子。是啊，苏沐云既然图谋不轨，他肯定不止一个人啊，这些都是他的同伙。对呀，人家大将军名叫霓凰，跟那个苏沐云8竿子打不着，怎么可能是一个人？死到临头还不知悔改，敢质疑本将军？苏沐云，你说这是大将军印，谁不知真印下面刻着护国安邦4字，你敢让我们验看吗？混账！我的大将军印也是你能看的。我看是你不敢让我们看，他和这些人定是假的。不愧是知府的女儿，还是莲儿见多识广。就说这贱人怎会有这等出息，原来都是装的。没错，我相信白干娘。干爹，这些人都是假的，演的可真像啊！玉良，都这时候了，不能坐以待毙。好啊，你们这些戏子听信苏沐云的蛊惑，配合他冒充大将军。陈州守军听令，将这些逆贼统统拿下，格杀勿论。事到如今还敢执迷不悟，好，我让你们死个明白。没有字！什么？这印是假的？苏沐云，没想到吧？苏沐云，没想到吧？青龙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闭嘴！青龙也是你教的，你一个下贱淫妇混迹军营，还敢冒充霓凰大将军！你在胡说什么？这3年你在军中陪吃陪睡，人尽可夫。你以为陪我睡了觉就能让我配合你？休想！青龙，看来你对我早有逆反之心，想借机除掉我。可你跟随我多年，应该知道，背叛我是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你这个贱妇还敢胡说！信不信我割了你的舌头？苏沐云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敢嘴硬？你自己一无是处，名声败坏，还冒充大将军骗我，真是死有余辜，理当问斩。砍了他们的头，太便宜他们了。
不如把这对母女带到毒蛇谷，让他们万蛇缠身，受尽折磨，尸骨无存。还是莲儿想的周到，如此才能解我们心头之恨。青山，你这就带人押送他们到毒蛇谷。是。快些，大将军还等着皇上的圣旨呢，可不要误了时辰。是，杨公公，驾。念儿，是娘没保护好你。只要念儿跟娘在一起，死也心甘。不，念儿，我们不能死。娘发誓，定带你杀回周家。那些欺辱我们的人，一个都别想逃。闭嘴！你们两个胡说什么呢？等到了万蛇谷，我要亲眼看着你们连骨头渣都不剩。谁死还不一定。好，追！不能让他们活着离开。快跑，念儿，别管娘！不要，念儿死也要和娘在一起。念儿，跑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娘，你醒醒！停一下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娘！大胆！什么人拦咱家的驾？去！没事没事，我家孩子不懂事，冲撞了各位。我先带这个小畜生回去。你们现在就去砍了苏慕云的脑袋，带回州府领赏。等等，哪有拿刀剑教训孩子的？站住！大将军。这是哪儿？你是杨公公？大将军，您终于醒了！这是郴州城外的驿站啊！我还活着，念儿呢？我的念儿在哪儿？将军放心，小姐安然无恙。娘，你流了好多血，念儿怕。不怕，娘没事，以后再没人欺负你。大将军，那个劫持小姐的苏青山已被当场杀了。州府之事，咱家都听说了，没想到您以军功荣耀富家，却遭他们的毒手。杨公公，你先派人照料好念儿，念儿别怕，他们会保护你的。大将军有何打算？请杨公公重返京城，求皇上再拟一道圣旨，明日我去找他们，报仇雪恨。大将军，小人已经探明，周玉良在丰满楼设下升迁宴，郴州权贵们都去了。好，我们这就去。这等小事，大将军不必出面，我们一刀就杀了他。一刀杀了，我不仅要杀人，更要诛心。我要让他知道，我能给他的，也都能全部收回，让他一无所有，绝望致死。去丰满楼。是，大将军。恭喜周大人高升啊！听闻皇上派杨公公来郴州传旨，霓凰大将军要亲自册封您为兵部侍郎，真是我们郴州的荣耀啊！是啊，这升迁宴如此隆重，可见您对大将军的尊崇，他必定对您高看一眼啊！玉良能有今日，全赖知府大人提携，莲儿鼎力相助。诸位放心，一会儿接了圣旨，见过大将军，我一定帮各位引荐。多谢周总统啊，不，周侍郎。还是玉良哥哥自己有本事，莲儿不过是顺手为之。玉良能娶莲儿，真是我周家18代祖宗保佑啊！几位快请入座。青山怎么还不回来？苏慕云到底死了没有？放心，我已经嘱咐苏青山，路上有任何意外，直接动手杀了他们，保证万无一失。玉良，今日是你升任兵部侍郎的大喜之日，别提那个晦气的女人了。对了，莲儿，亲家公为何还不到？我爹说兵部的委任状已经到了，他拿到之后就来，一起恭迎杨公公和大将军宣读圣旨，以后我们就能安享富贵了。莲儿，有你在我身边，真是我的福气。走，咱们到门外迎接，以表诚心。丰满楼还有多远？大将军，前面就是了。不知周玉良见到您会是何等嘴脸？周玉良，还有那些忘恩负义、攀高踩低、仗势欺人之徒，绝不会有好下场。玉良哥哥，那辆马车由禁军侍卫守护，里面肯定是大将军。大
大将军终于来了，我们的好日子就要到了。大将军驾到，尔等还不跪迎，恭迎护国大将军！恭迎护国大将军！护国大将军亲临郴州，宣读圣旨，真是我周家祖上积德，更是郴州百姓的福分。你就是周玉良？这声音怎么听着有些耳熟啊？这正是小人，小人感念皇恩浩大，感尽大将军提携之恩，永世不忘。是吗？你这升迁宴好大的排场，我倒想好好热闹热闹。玉良哥哥，这个声音，我怎么好像在哪儿听过？是啊，难道我们之前认识？放肆！大将军没有应允，你竟敢妄图窥探！小人不敢，我等恭候大将军多时，只是想一睹尊容，请大将军恕罪。哼，想见我，我自会给你机会。玉良，我看那大将军的背影，怎么也觉得有些熟悉。是啊，可我跟他从未见过。婆母，玉良哥哥，咱们当着大将军的面可不能造次啊！什么也别问，什么也别想，跟着就是。你的升迁宴还真是奢华，周玉良。看来兵部侍郎之位，你是志在必得了。下官的前程全凭大将军一句话，今日都是为了迎接您啊！您的身份何等尊贵，这些只怕怠慢您呢。我这护国大将军是皇上亲封的，自然尊贵。可我率军在前线饥餐露宿，奋勇杀敌，你们在这里安享太平，夜夜笙歌，倒是心安理得。大将军，您护国杀敌的恩德，咱们日日感念在心，岂敢忘怀？是啊，老身虽在家中，却日夜诵经祈福，求菩萨保佑大将军和将士们平安凯旋啊！是啊，小人每每思及大将军还有将士们出生入死的场景，便心如刀割，泪如雨下呀。你的心还会痛？本将军怎听说你的结发妻子待你从军3年，受尽艰辛归来，却被你当众羞辱，一纸休书赶出家门，甚至还要杀人灭口，斩草除根。绝无此事，您千万不要听信谣传，下官愿以性命担保，绝无此事。你这誓言倒是张口就来。周玉良，那你看清楚我是谁。苏慕云，苏慕云，你没死，大将军怎么可能是你？周玉良，我早已将真正身份告知你，可你一心攀附权贵，见我身无技功，便忘尽恩义，污我名声，让我尸骨无存。你胡说，这不可能是真的。今日我来，就是要让你亲眼看着，你的一切荣华都被我亲手收回。我要让你们感受从云端到地狱的痛苦。玉良哥哥，别信他的，他在周家就冒充大将军，被副将大人当场识破了，是你公正无私，大义灭亲。对，我怎么可能被这个贱妇唬住了？苏慕云，你这贱人真是命大，我们没去找你，你倒自己上门找死了。你从哪儿捡了这身盔甲，雇了2个戏子，又来冒充大将军？这贱妇记恨我儿休了他，故意来这里搅局，你真是死不足惜。他就是苏慕云啊，那个有名的荡妇。原来如此，是个冒牌货啊！诸位见笑了。她是周某的糟糠前妻苏慕云，在外与野男人鬼混3年，被我休了。如今见我前程似锦，便回来捣乱，简直恶毒至极。玉良哥哥已经把你休了，你还这般死缠烂打，故意捣乱，真是卑鄙无耻的贱人！苏慕云，这升迁宴是我儿迎接大将军的地方，是你这贱妇能来的吗？你还不快滚出去！这个不知廉耻的贱妇！周大人，赶紧治她的罪！放肆！再敢对大将军不敬，格杀无论！你这个小戏子还陪他演戏！本官即将升任兵部侍郎，弄死你轻而易举！没错，在郴州有我爹和我玉良哥哥联手，他们就是天，就是法，随便一句话就能定你的罪，砍你的脑袋。你们仗着权势就能只手遮天，可惜天下没有几个人能治我的罪，而我可以让你们罪有应得。今日这升迁宴是因我而起的，也应该由我亲手终结。荒唐！你这个下贱女人还敢口出狂言，就凭你能奈我何？苏慕云，你这种水性杨花祸害夫家的荡妇，就该进猪笼，活活淹呛死在粪坑里，以正视听。你不过是个养尊处优、娇生惯养的废物，也配在我面前狂吠？敢打我！玉良哥哥，你快将你这泼妇处死！别说周玉良，
就是你爹那个知府在我面前，也根本不够格。哦，好大的口气！知府大人都不够分量，那再算上本官这布政使呢？我根本不放在眼里。狂妄至极！那在天上本督这漕运总督，3位朝廷命官还杀不了你一个下堂贱妇，天大的笑话！你们都不够格，混账东西！这里的人都是郴州权贵，城外还有10万大军驻守，我们指尖露出的沙就能埋了你。就凭你也想挑战我们？苏慕云，今日我让你有来无回！报，武将军，前方探子来报，霓凰大将军的10万大军在郴州疑似兵变，大将军生死不明。什么？立刻整顿兵马，随我奔赴郴州！你们想用权势压制我，真是痴人说梦。既然你们都期盼着圣旨，那我就坐在这里，看你们如何坠入深渊。苏慕云，你放肆！竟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坐在那个位子，你可知那是谁的位子？那是我们为真正的大将军留的尊位，岂是你这冒牌货能玷污的？还不快滚下来！今日我就做了，又如何？1炷香之内，这场升迁宴和你们的权势美梦都将烟消云散。放肆！你想破坏我的升迁宴，待杨公公和真的大将军驾临，必剥你的皮，抽你的筋。你说的大将军，我还真想见识见识。至于杨公公，在我面前，他也得跪下听我调遣。你竟敢对杨公公和大将军出言不逊，将你五马分尸也不为过。我儿子当初真是瞎了眼，娶了你这个祸害，现在休了你，也不得安生啊！月亮哥哥，不能再让他这么发疯下去了，你的升迁宴都要被他彻底毁了，快杀了他！苏慕云，你看到了吗？莲儿只会关心我的前程，她用地位和人脉为我周旋，我才有了今日的权势和地位，而你只会拖累我，毁了我。今日我亲自送你上路。老爷，姑爷的官服和官印已经提前备好了。好，兵部的委任状已经送来了，只等杨公公和大将军宣读圣旨，以后碧莲就是侍郎夫人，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啊！哈哈哈！老爷高明，您怎么未卜先知，认定那个周玉良能够步步高升呢？周玉良出身贫寒，可这3年他总是受到任用，仕途连升3级，一路坦荡，可见他上面一定有大人物关照啊！我要是能结识那位大人物，前途不可限量啊！老爷高，实在是高。走，咱们这就去丰满楼。看来你唯一在意的就是头上这顶乌纱帽，可惜你的脑袋戴不上乌纱帽，只会身首异处。放肆！我这兵部侍郎岂是你这个无权无势弃妇能妄议的？你这种底层人就如同地上的蝼蚁，我们这些权贵随时可以踩死你。苏慕云，等圣旨一到，玉良就将飞黄腾达一步登天，定将你碎尸万段。既然你们这么依仗权势，那我就让你们自食其果，感受一下被权势压制的痛苦和绝望。玉良哥哥，苏慕云蔑视杨公公，侮辱大将军，那是诛九族的大罪。你现在将他剁成肉泥，倒可以在大将军面前邀功。莲儿说的对，待杨公公和大将军来了，知晓你的忠心，必会向皇上美言，对你更加委以重任。既然如此，我就不惜血溅这升迁会了。苏慕云，拿命来！你想杀我，你们都不够格。好大的口气！那我10万大军如何？苏慕云，今日你别想活着离开！副将大人，你可算来了！这个贱妇又来冒充大将军，你千万不能放过她！苏慕云，副将大人统领10万大军，一人一口唾沫也能淹死你！你这贱妇真是自寻死路啊！识相的话，现在就束手就擒，省得我动手。青龙，你背叛我的时候就应该知道。
我绝不会放过你。你一个冒名顶替的骗子而已，还敢威胁我？如今10万大军在我手里，任你说什么都没用。我是皇上亲封的护国大将军，你背叛我就是犯上作乱，与皇上为敌，与大夏为敌。苏慕云，你冒充大将军才是欺君罔上。副将大人杀你是天经地义。众将士听令，捉拿逆贼，就地正法。你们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动手！赵铁牛，当年我们在黑风谷遭遇敌军埋伏，是你打头阵，带弟兄们杀出血路，我永远不会忘。将军，真的是您？孙万昌，当年我们坚守燕山，打退敌军上百次进攻，是你死死竖起军旗不倒。刘长春，当年我们断水断粮7天7夜，是你省下半块干粮给了我。你们是我同生共死的兄弟，我都记得。你们耳朵聋了！违我军令者斩！将士们，你们不是青龙的私兵，是大夏守土卫国之兵。别忘了我们大军的口号：大夏将士，九死无悔！九死无悔！九死无悔！保家陆国！住口！都给我住口！将士们，刀刃向谁，但凭良心。我等知罪，愿追随大将军。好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你们干什么？现在我才是大将军，手握生杀大权，我们只认霓凰大将军，谁敢违抗军令，力斩不赦！你们竟敢背叛我！青龙，是你先背叛我，他们只是铲除叛徒。当年你被敌军围困，是我单枪匹马把你背出来，而我身中3枪，在燕山，我替你挡了一剑，毒入肺腑，险些丧命。是与不是？我救过你这么多次，你为什么背叛我？你觉得救过我是恩情，可在我眼里那是耻辱。凭什么我堂堂7尺男儿只能做你的副手？完了，全完了！而你一个女人，竟然做护国大将军，永远骑在我头上。这跟我是不是女人无关，是你心里一直觊觎着大将军之位，总想取而代之。是又怎么样？这位置本该是我的。霓凰，我不服！压下去，军法处置。霓凰，难道你真是大将军？霓凰，难道你真是大将军？玉良，你糊涂啊！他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，这个淫荡娼妇就会勾引男人。就是苏慕云，你这3年是不是跟10万将士都在一起过？所以他们才跟你狼狈为奸。可是副将大人都承认了他是霓凰。玉良哥哥，你怎么这么好骗？刚才你没看见吗？那几个士兵用刀架在副将大人的脖子上，副将大人那是被逼无奈，才不得不配合他说那些谎话。碧莲说的对，玉良哥哥，不管他是不是霓凰，咱们都得咬死他就是骗子，尽快除掉才行。苏慕云一次次冒充大将军，就是不甘心自己被休，想浑水摸鱼，害死我们全家。还是莲儿考虑周全，我们绝不能给苏慕云任何机会。死不悔改的东西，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我跟你说了，升兵部侍郎这乌纱帽，你戴不到头上。
苏慕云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何人在此大放厥词？爹，您可算来了！女儿女婿都快被欺负死了，您快替我们做主啊！你是什么人？为何坐在大将军的主位上？难道你是？不错，我就是护国大将军霓凰。白知府还不跪拜？爹，他哪是什么大将军？他是玉良哥哥休掉的那个糟糠贱妇苏慕云。什么？碧莲，此事非同小可，你可不要乱说。老身可以作证，亲家公，这个苏慕云常年混迹军中做娼妇，他刚才勾结几个士兵，把副将大人都绑了，还要毁了玉良的升迁宴啊！是啊，岳父大人，这个苏慕云无法无天，他不仅破坏我的升迁宴，连杨公公和大将军都敢羞辱，简直该死！什么？大胆贱妇竟敢如此放肆！白知府，本将军就在你面前，你却听信周玉良和白碧莲的鬼话。我女儿是金枝玉叶，我女婿是兵部侍郎，你这个没人要的贱妇，只配跟底层野男人厮混，我凭什么信你？怪不得白碧莲如此刁蛮跋扈，鸠占鹊巢，原来有你这个混账的爹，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苏慕云，你少在这里装腔作势！你说你是大将军，有什么证据？拿出来呀！有半炷香的时间，证据和你们的结局，你们都会看到的。哼哼，我看你就是冒牌货，就是想毁了我女儿女婿的前程。本官绝不答应。没错，苏慕云，你不要以为勾结几个士兵反叛副将大人，就能冒充大将军。等圣旨一到，我这兵部侍郎就能指挥大军，让你死在万刀之下。周玉良，你想当兵部侍郎只是黄粱一梦，可以醒了。苏慕云，你大闹升迁宴，巴不得我玉良哥哥无法荣华富贵，可惜你不能得逞。哈哈哈哈哈！没错，我女婿升任兵部侍郎是板上钉钉的事儿，周玉良的事儿谁也无法改变。大家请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本官接到的兵部委任状。苏慕云，还有诸位，你们听好了，兹委任周玉良为兵部侍郎，3日内赴京任职。真的？这是我的委任状？这可是皇上御批，朝廷颁发的正式文书。我儿子终于可以光宗耀祖了。苏慕云，你这个被休的弃妇，睁大你的狗眼，竖起你的狗耳朵，认清现实吧！这下拨云见日了，周兄果然高升兵部侍郎，真是实至名归。今后还请多多照顾。哼，真是可笑，苏慕云还敢冒充大将军，这下被当场戳穿了吧？他还有脸留在这儿？现在诸位知道谁才是跳梁小丑了吧？苏慕云，这就是当场被打脸的滋味。不急，看看谁笑到最后，谁的脸被打。玉良，不用理会那个疯女人。兵部侍郎官居3品，乃是京官，以后金銮殿上也有你一席之地了。岳父已为你准备好了官服与官印。知府大人，这圣旨尚未到，此时更衣是否与礼不合？玉良哥哥也太谦谦君子了，如今这委任状已经在你手里，圣旨不过是走走流程罢了，何不先让诸位一睹风采，也让某些人瞪眼看着
气得吐血。是啊，玉良，娘已经迫不及待了，想看看你这兵部侍郎的威风。请吧，侍郎大人。好。本官能够升任兵部侍郎，定当鞠躬尽瘁，报效朝廷。当然，也要铲除奸贼。第一个就是你，苏慕云。苏慕云，你冒充大将军，扰乱升天盛宴，本官命你立即下跪认罪。苏慕云，你的把戏早已被识破，还不认罪伏法？我儿是兵部侍郎，现在他一句话就能将你定为死罪。苏慕云，你再不认罪，本官将你押入大牢，大刑伺候，让你生不如死。苏慕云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跪还是不跪？周玉良，你穿这身官服，不觉得心虚吗？你拿这方官印，不觉得烫手吗？可笑！这兵部侍郎之位是靠我自己的本事，是莲儿和知府为我保驾护航，是霓凰大将军对我的赏识，是皇上对我的恩典。我有何心虚，有何烫手？可这一切都是假的，你私穿官服，私掌官印，这可是死罪。苏慕云，你冒充大将军的罪尚未追究，还敢在此胡言乱语给我定罪，真是死不悔改！苏慕云，你眼看着玉良哥哥官升3品，彻底慌了吧？只等圣旨一到，玉良哥哥这兵部侍郎就走马上任了，到时看你还如何嚣张。就是，你一个底层贱妇说的话，比朝廷的委任状还管用吗？没错，苏慕云，本官让你死个明白。你看清楚，委任状上有真正大将军的鹰印。大胆！苏慕云，你干什么？苏慕云，那可是朝廷给我的委任状，岂是你这种贱妇能碰的？这鹰印是我亲自盖上去的。当时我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用军功让我的夫君平步青云，共享荣光。没想到，成了你这白眼狼的背叛和炫耀。留着还有何用？苏慕云，你演够了没有？这委任状跟你没有分毫关系，不准你玷污！你这贱妇真是活腻了，还敢抢我儿子的委任状！你给我跪下，把委任状还给玉良！苏慕云，你这种行为毫无意义。我女婿的官位是大将军赏识、朝廷封的，谁也改变不了。苏慕云，我命令你把委任状还给我。这委任状只有我有资格收回，因为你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。这兵部侍郎的职位我不给你就没有。不是，这可是圣上亲颁的委任状。苏慕云，你疯了！竟敢毁了朝廷颁给我委任状，那是欺君罔上、诛灭九族的死罪，就是剁成肉泥也无法赎罪。这委任书在我眼里不过是一张破纸，我毁了又如何？我就想看到你仕途尽毁、希望破灭的样子。疯了！这贱妇彻底疯了，连朝廷文书都敢毁！玉良，这可是你的前程啊！苏慕云，你这毒妇，自己得不到玉良哥哥，
就要毁了他。岳父大人，委任状被毁，等杨公公和大将军来了，我们如何交代啊？别怕，无法交代的人是他，这个贱妇夺走委任状，当众损毁，意图阻挠朝廷任命，其罪当诛。是，我们亲眼所见，在场诸位都可作证。对，我们都看见了。玉良哥哥别担心，委任状虽毁，但杨公公和大将军宣读了圣旨，你照样赴京任职，做你的兵部侍郎。没错，就凭这个犯下死罪的苏慕云，不可能阻挡我的仕途。等圣旨一到，你们还不死心？周玉良不可能有升任你的圣旨，我说的。圣旨到！苏慕云，你不觉得打脸吗？你说没有圣旨，可是圣旨到了，你死定了。是吗？圣旨到，跪迎圣旨。周玉良何在？杨公公，下官就是兵部侍郎周玉良。放肆！咱家手里的圣旨还未打开，大将军尚未宣读，你倒自封兵部侍郎了？谁给你的胆子？杨公公教训的是，小人造次了，小人一时欢喜失言，还望公公恕罪。哼，周玉良，你是失言吗？小人知错。咱家看你这官服都穿上了，你想干什么？你这贱人！杨公公在此，圣旨当前，你竟敢不跪！就是，苏慕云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蔑视圣旨，蔑视杨公公！杨公公，这个贱妇藐视圣上，大逆不道，下官这就将她处死。周玉良，咱家还没说话，你大呼小叫什么？玉良哥哥，你流血了。杨公公息怒，我夫君只是担心那个贱妇冲撞了您老人家，他也是为了维护朝廷体统啊。苏慕云，都是你见了杨公公不下跪，连累玉良哥哥被打，我看你就是诚心的。我就是诚心的，你能怎么样？你这个恶毒的贱妇！这下有好戏看。杨公公明显护着苏慕云啊。好，你承认了就好，我这就向杨公公禀报你的所有罪行。杨公公，这个苏慕云罪大恶极，应该被千刀万剐，以儆效尤。咱家是传旨的，不是听你聒噪的。公公明鉴，这个贱妇疯癫恶毒，下官愿亲手将她拿下，交由公公发落。你们说完了？咱家是传旨的，不是听你们两个聒噪的。杨公公息怒，老身明白了，公公定是知道那个贱妇是我儿休掉的糟糠贱妇，不配在此玷污圣厅，怪我们不懂事。苏慕云，你这丢人现眼的东西，还不快滚出去，别脏了杨公公的眼。公公，我们周家与这贱妇早已断绝关系，我现在就让人押她出去，听候发落。公公，您快宣读圣旨吧。老不死的，
怪不得你儿子如此混账，原来有你这样的混账娘！这位是你们周家祖坟冒青烟都求不来的贵人，你们却狗眼看人低，仗势欺人，辱骂诋毁，谁给你们的狗胆？什么？贵人？杨公公这是什么意思？下官的女婿周玉良是圣上钦点的兵部侍郎，您不是来给他宣读圣旨的吗？怎么反倒护起苏慕云那个妇人了？白知府，你是怕自己落下这巴掌，还是你在教咱家做事？现在谁还有话要说？公公，现在可以宣旨了。公公，这圣旨只有大将军才有资格宣读。这个苏慕云是假冒大将军的骗子，您是不是也被他蒙蔽了？是啊，杨公公，您不了解这个苏慕云，他不守妇道，辱没夫家，被我休了之后就冒充大将军，还撕毁朝廷给我的委任状，如今更是藐视圣旨，欺瞒公公。没错，杨公公怎么能让这种罪人玷污圣旨？公公，我看不如您先宣读圣旨，让玉良这个兵部侍郎严惩苏慕云，如何？放肆！你们一个个都要造反啊！我看该死的是你们！这圣旨确实只能由大将军亲自宣读，而真正的大将军就在你们眼前，你们却认不出来。请护国大将军霓凰宣旨。奉天长运皇帝诏曰：郴州都统周玉良着即革去一切职务，贬为庶民。周氏一族勾结郴州知府白福堂及其女白碧莲，诬陷造谣，陷害忠良，草菅人命，罪不容赦，交由霓凰大将军全权处置，严惩不贷。经此，革去一切职务，贬为庶民，这怎么可能？苏慕云，你怎么可能是霓凰？假的，这圣旨肯定是假的！苏慕云，你这贱妇，好大的胆子，竟敢伪造圣旨，想害死玉良哥哥，害死我们全家！放肆！你敢违抗圣旨？难道想要谋逆圣上吗？苏慕云假传圣旨，他才是谋逆圣上。杨公公，你受了这贱妇什么妖术？怎么能听信他的鬼话？我给你们一睹圣旨的机会，看好，我宣读的内容分毫不差。难道是真的？他真是霓凰大将军？我不信，我就是不信，他不可能是。大将军，您打算如何处置这些畜生？白碧莲污蔑本将军违抗圣旨，先割了他的舌头。是。你敢！玉良哥哥，爹，救我！苏慕云，就算你真是大将军，也不能伤害莲儿。杨公公，这太荒唐了！一个贱妇怎会摇身一变成了大将军？这圣旨是哪儿来的？放肆！你还敢怀疑皇上吗？好大的胆子！我们不敢怀疑皇上，可我们怀疑你，杨公公，是不是你和这个贱妇勾结，伪造圣旨？什么？哎呦！你们可真是疯了啊！连咱家都敢怀疑，有什么不敢？苏慕云最擅长勾引男人心魄，没想到连你这半个男人也没逃过，中了他的迷魂汤。反了！你们真是反了！谋反的是你们！周玉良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真被苏慕云唬住了吗？玉良哥哥，你真想坐以待毙吗？他真是霓凰，你我还活得了吗？儿子，你快清醒清醒，保命要紧啊！对，不管他是不是霓凰，我不能死在他的手里。诸位，你们都看到了，这圣旨实在蹊跷，定是这贱妇和太监勾结，是要把我们赶尽杀绝。在场的非富即贵，
岂是你说杀就杀的？咱们跟他们拼了！大胆！你们竟敢对大将军有不轨之心！闭嘴！你一个阉人也敢对本官大呼小叫？你敢打咱家？杨公公，我给你一个机会，你要跟这个贱妇同流合污，还是弃暗投明，跟随我们？杨公公，若是你与这个贱妇站在一起，还走得出郴州吗？来人！混账！大将军守护大夏，功功卓著，你们不配相提并论。谁想伤大将军，先从咱家身上踏过去，杀了这些反贼，咱们再给他们安上罪名，朝廷定有重赏。上！大将军，您看这怎么办？不必惊慌，有我在，凭这几块料还翻不了天。擒贼先擒王，先杀苏慕云。谁砍了苏慕云的脑袋？上千斤！谁敢动我的大将军？关山玄甲军570拜见霓凰大将军。武将军请起。武将军，您来的太是时候了，这些人要谋逆造反啊！处置这几个安杂东西，用不着大将军亲自动手。武将军，我周玉良可是换皇上亲封的兵部侍郎，你擅自调兵来郴州，勾结这个冒充大将军的贱妇，想干什么？混账！你就是周玉良，我还以为大将军嫁了什么良人，原来就是你这货色，还敢忤逆大将军，找死！苏慕云，你还真会勾引男人，这也是你爱过的野男人吧？既然你要给苏慕云陪葬，就受死吧！上！废物就是废话多。郴州叛逆之徒已擒获，请大将军处置。有劳武将军，将这些人关入大牢，明日押赴刑场。苏慕云，这都是你的阴谋，对不对？周玉良，是你自己走上绝路，你还怪我？既然你是霓凰大将军，为何一开始回家的时候不亮明身份，不拿出你的军功和赏赐？故意这么做，就是为了陷我于不义，看我的笑话，对吗？我早就告诉过你我是谁，可你信过我哪怕一次吗？你相信只有能帮你升官发财的权贵，而我替你出生入死的3年，在你眼里却一文不值。大将军饶命啊！下官受他们蛊惑，还一时糊涂，冒犯了大将军。白福堂，你堂堂郴州知府会受人蛊惑？是啊，下官就是被他害的。爹，您说什么？爹，你打我！这不知天高地厚的小畜生，还不给大将军跪下！什么？人家是皇上亲封的护国大将军，你还不跪下谢罪？亲家公，你怎么帮着外人欺负自己人啊？什么外人自己人？我只知道霓凰大将军是我的恩人，你这老东西还不一起下跪磕头？1个，2个，3个。岳父大人，您这是干什么？住口！谁是你岳父大人？本官与你周家不过是泛泛之交，何时成了亲家？你少在这里胡乱攀扯！白福堂，你这不要脸的老匹夫！当初可是你女儿看上我儿子，硬要塞给我儿子做平妻，现在翻脸不认人了！
胡说八道！本官从未将女儿拱手送人，分明是你们玷污我女儿的清白，强行娶进家门的。知府大人果然是混迹官场的老手，懂得见风使舵，明哲保身。你是怕翻脸慢了，老命不保？爹，虎毒尚不食子，你怎么能为了保命，连亲生女儿都出卖啊？白碧莲，你给我闭嘴！生出你这个又蠢又坏的女儿！你抢谁的夫君不好，偏偏要抢大将军的夫君。我要不是为了保你，怎么会得罪大将军？你怎么能把罪过都推到我身上？老子好不容易熬到今天这个位置，不能被你拖累了。大将军，下官这就打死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贱女人，为大将军您出气。闭嘴！我与你断绝父女关系，你的死活再与我无关。大将军，白碧莲罪无可赦，我只求您饶我一命啊！看来你们是一窝子狼心狗肺的东西。周玉良，你呢？你知罪了吗？娘子，我错了，求求你，看在我们10年夫妻情分上，给我一次机会。谁是你娘子？周玉良，当年我带你从军，用所有军功换取你的仕途，可你个忘恩负义的小人，为了攀附权贵，可以休了结发妻子，可以虐杀亲生女儿，你一次次诬陷我，想置我于死地。你明知我是大将军，还要违抗圣旨，谋反杀我，我怎么给你机会？那是白碧莲逼我写的，都是她陷害你，也是这个贱妇引诱我犯的错。我是鬼迷心窍了。玉良哥哥，你说什么？不要叫我看见你就觉得恶心，都是你害的，我也是受害者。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，现在你也要让我顶罪？你放屁！分明是你嫉妒慕云是我的良妻，为了霸占正室之位，故意迷惑我，陷害慕云。慕云，现在就替你杀了这个贱妇，这个贱人！周玉良，你发过誓，此生只爱我一人。说过又怎么样？你去死吧你！男人的鬼话你也信，死有余辜。慕云，你看，我替你报仇了，那个贱妇死了，我们之间没有障碍了。再说那封休书当时就被你撕了，根本不作数。你还是我妻子，我还是你夫君。你现在肯认我，晚了。不晚，不晚。当年我们结婚的时候一穷二白，现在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八抬大轿重新娶你进门，办得风风光光。周玉良，你这个卑鄙无耻、反复无常、忘恩负义的小人，你这些鬼话带到阴曹地府去说吧。武将军，将所有人收押。是。大将军，这金疮药有些疼，你忍一下。你还记得小时候我们一起在青云山跟师父学习武艺的时候吗？那时候我们朝夕相处，若不是北境战事骤起，我们或许不会分别多年。当年我只当你是最可靠的师兄，从未想过儿女私情。后来我嫁了人，只道是良缘天定，却没想到看走了眼，嫁给一个负心人。如今你已经离开周家，我们还有机会吗？慕云，你我此次重逢并非偶然，等眼下的事了结，为你讨回公道之后，我便会求皇上赐婚。可我现在还不想男女之情，如今战事已停，我想带着念儿过一段平静的日子。我会等，一直等下去。参见大将军！我代夫从军3年，欲谢杀敌。当上大将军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斩杀夫君满门。慕云，
你真要杀我？我是你的夫君啊！这世上，一个妻子变绝情的女人只有一个，被他的良人逼成女修罗。忘恩负义之辈，都该死！斩！刀下留人！杨公公，这是为何？皇上，又传来一道圣旨，让您交出兵权，将周玉良押送回京。什么？启禀圣上，处置谋害发妻、企图谋逆的罪人。圣上为何不准？为何反而要收臣的兵权，让臣解甲回家？臣不解，请圣上明示。臣知道你是为了讨一个公道，此事牵连甚广，关乎理发人伦，朝野议论纷纷。圣上，臣想知道是何人议论。这老夫，老臣参见圣上。爱卿平身。霓虹将军，老夫还是第一次见你，果然飒爽英姿，巾帼不让须眉啊！当年老夫追随世祖皇上南征北战，打下这大夏江山，如今守江山的重任就全靠你了。镇国公过誉了，我只想问一句，您认识周玉良？老夫不认识什么周玉良，我劝谏皇上也并非针对大将军，而是我大夏乃礼仪之邦，君为臣纲，夫为妻纲，此乃天经地义伦常所在。霓凰将军，公是公，理是理，不可混淆。那镇国公可知道周玉良以下犯上，企图谋逆？以下犯上，你虽是大将军，但于周家而言，你只是人妻。若因私怨屠戮夫家满门，置纲常于何地？若天下妇人皆效仿，家将不家，国将不国呀！可是皇叔，朕听闻周玉良早已给苏慕云写下休书了。是吗？休书何在？拿来老夫看看。休书被我当场撕毁了。既撕毁如何为证？依照大夏律法，他们二人仍是夫妻。苏慕云，你说对吗？镇国公只知礼法纲常，可知道周玉良犯的罪行？此等忘恩负义、趋炎附势、谋害发妻之徒，依律当斩，依情当诛，何来家务事可言？清官难断家务事。你为国戍边3年未归，你夫君娶平妻打理家业也情有可原。至于你们女子之间争风吃醋，白碧莲不是已经死了吗？这场闹剧也该结束了。争风吃醋？我苏慕云掌千军万马，守的是国门，争的是山河，岂会与那等妇人争一个负心薄幸之徒？若不严惩周玉良等人，国法何在？军心何存？圣上，如今天下太平，四海升平，苏慕云劳苦功高，正应荣归故里，彰显圣上惜臣之恩，如此皆大欢喜。圣上不可。好了，二位爱卿皆是为国着想，不如各退一步。苏慕云交换兵权，再给周家最后一次机会，就这么定了。臣领旨。多谢国公爷救命之恩，国公爷真是小人的再生父母啊！起来吧，国公爷，小人何德何能，竟让国公爷为我求情？你既无德又无能，老夫不让你们死，只有一个原因：苏慕云。这免死金牌是苏慕云的军功换来的，记住，你是他的夫君，教训自己的女人是天经地义。谢国公爷指点。拿着你的保命符滚回周家去，以后让苏慕云安分点儿。是，小人明白。她一个女流之辈，凭什么统领大军？白福堂，听说苏慕云逼死了你女儿，你能放过她？回去之后依计行事，让苏慕云死在郴州。国公爷，这是弑杀朝廷功臣，万一查出来，怕什么？出了事，老夫给你担着。若是不肯，老夫现在就送你回刑场。不，下官听您的，一定弄死苏慕云。凭什么？圣上竟然收回你的兵权，还让你回周家？慕云，你不能同意。君命难违。圣上登基不久，难免受这些老臣掣肘。镇国公那老匹夫为老不尊，仗着是3朝元老，躺在功劳簿上作威作福。见你一个女子立下不世之功，他就嫉贤妒能。如果他只是嫉贤妒能，倒也罢了。可我怀疑他逼我交出兵权，卸甲归家，或许另有目的。我先回周家，
看看他们到底给我准备了怎样的一出好戏。那个苏慕云当上大将军又怎么样？还想把咱们周家满门抄斩？呸！圣旨一下，国公爷撑腰，他还不是灰溜溜的回来继做周家儿媳？这天下到底还是讲王法论刚统的。有着免死金牌保我周全，我看他还怎么嚣张！回到了周府，是龙得盘着，是虎得卧着，看我怎么慢慢收拾他。站住，苏慕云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尊长？皇上让你回周家，你见到婆母不行礼问安，就想这么过去？我是奉旨回周家，可不代表我任人宰割。你们若再敢越雷池一步，触碰我的底线，我苏慕云照样能要你们的命。你要我们的命？苏慕云，你看清楚，这是免死金牌，是用你这3年的军功给我换来的。你动我一下试试，那是藐视皇恩，是欺君之罪。还有脸提我的军功？为什么没脸？既然你是代夫从军，那你立的功自然就是替我立的。这荣耀，这赏赐本就该是我的。就是，而你没了兵权，算什么东西？在周家一天，你就得守周家的规矩。没错，我周家的规矩就是夫为妻纲，你必须听我这个夫君的话。你真觉得一块破牌子能保住你的命？若我真想杀你，你觉得是圣旨来得快，还是我的刀快？是你大将军不怕死，可是聂儿呢？他也不怕死吗？混账！你还敢用聂儿威胁我？混账！你还敢用聂儿威胁我？威胁你怎么了？那个小野种呢？让他滚回来！怎么说，他也是我们周家的血脉。你要满门抄斩，他就跟着一块死。你再提起聂儿半个字，我现在就掐断你的喉咙。你可以试试。苏慕云，这是你婆母，你敢？这金牌可以免死，但是不免打。让开！玉良，你看他，这哪是儿媳妇，简直是阎罗王！有免死金袍他都不怕，这可怎么办？难道真让他在府里作威作福？绝对不能，否则镇国公也不会饶了我，必须想办法治他。那能有什么办法啊？我有。师傅大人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给我死去的女儿碧莲报仇。碧莲那件事，小婿也是被苏慕云那个毒妇逼的。我当时是怕碧莲说些刺激苏慕云的话，才想拦住他，没想到失手。是啊，亲家公，是我们周家对不住碧莲，千错万错，都是苏慕云那个扫把星。行了，碧莲怎么死的，我心里有数。现在说这些没用。苏慕云是我们共同的敌人。对，想要弄死一个失了势的妇人，法子多的是，但最解气、最能让他永世不得翻身的，莫过于让他身败名裂，死都带着一身污名。大人有何高见？你是苏慕云的夫君，可以大张旗鼓为他举办一场盛大的归家宴，广发请帖，然后把归家宴变成卖身宴，当众竞价，谁出价高就给谁睡，他彻底对臭了名声，成为娼妓。好主意！那我这绿帽子也太大了，岂不成了活王八？是又怎么样？你现在最大的价值就是当王八，否则你就下去陪我的莲儿。不，只要能让苏慕云身败名裂，我愿意。感谢诸位赏光，来参加我娘子的归家宴，周某感激不尽。我这儿媳不容易，代夫从军吃了3年苦，我们周家可得好好待她，补偿她。这周家人也不像苏慕云说的那样。周家仁厚，老夫人慈爱，苏慕云有福气啊！老爷，您来周家是想？是老爷我让苏慕云交还兵权，归返周家，我心里一直不踏实。万一将他推回那个虎狼窝怎么办？所以老爷我得亲自看看才行。谁让你们给我办什么归家宴？这苏慕云怎么这样对待周家人？慕云，你消消气，郴州百姓都来为你庆贺，大家心里都记挂着你呢。往后啊，咱们一家和和美美的过日子。我苏慕云征战归来，要庆贺，也该在军营与将士同礼，不是回来当你们周家可以随意拿捏的儿媳。慕云，今日宾客营门，你何必说这些伤和气的话？
我们也是一片好心。我这做婆婆的费心费力张罗，就想让你高兴些，你怎么就一点不领情呢？你们想让我高兴，你们也配。果然是眼见为实啊！苏慕云这脾气也太大了。老爷，我看周家人一片好心，都被他当成驴肝肺了。老爷，您打算怎么做？你们两个在外面等着，老爷我要进去看看苏慕云在这场归家宴上是什么样子。是。慕云，请坐。周玉良，你到底想耍什么花样？诸位郴州乡亲，今日高朋满座，周某不胜感激。在此，周某要郑重地向我的娘子苏慕云道歉。当年，慕云她深明大义，待我从军，是我周玉良心胸狭隘，听信谗言，误会了她。我糊涂，我混账。慕云这3年来受了多少苦，立了多大的功，他用命博来的所有军功，所有赏赐，都记在我这个不成器的夫君名下。我周玉良何德何能，有妻如此？周玉良当众低头认错，看来他对苏慕云真有几分愧疚和弥补之心。可苏慕云为何毫无反应？也未免太狠心了，不像话。慕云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你带我儿从军，光要我周家门楣，这杯茶，我替周家列祖列宗敬你，更谢你宽宏大量，才肯回到这个家。我和玉良都知道错了，喝了这杯茶，往事就让它过去吧，以后咱们还是一家人。我倒要看看你们还能怎么演。好，喝了就好。茶你喝了，那么接下来有些话也该当着大家说清楚了。这是啊！拍卖！果然要周玉良，你究竟想干什么？大家都知道，皇上让苏慕云交还了兵权，卸去了大将军的官职，除了一个周苏氏的名头，他还有什么？你什么都不是。所以今日我以周家家主的身份，苏慕云夫君的身份，召开一场卖身宴，要卖的东西就是他，苏慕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苏慕云，你逼死了我的莲儿，还要将我周家满门抄斩！像你这样心如蛇蝎的女人，怎配留在我周家？诸位给我们评评理！这个奸夫以前仗着军功，目中无人，忤逆尊长，残害平妻，还要弑父灭门！我周家容不得这个苏慕云，必须清理门户！明明是你们先血口喷人，颠倒黑白，现在又给我下药，想接着陷害我。这怎么是陷害呢？皇上让你回我周家做媳妇儿，我这夫君就是你的天，可以随意处置你。各位，苏慕云可是曾经的大将军，稀罕物，谁想尝尝他的滋味，现在就出嫁。混账！拍卖发妻，这简直是闻所未闻的骇人羞辱！周家人果然畜生不如啊！我看谁敢！周玉良，你找死！诸位都看清楚了，免死金牌在此。今日苏慕云敢动我分毫，就是违抗圣意，欺君犯上，罪加一等。你以为我会任你摆布？你喝了软金散，变得软手软脚，还不是任人摆布？在场的各位，谁出价高就能买走苏慕云，底价500两，现在开始。500两买一个被卖的弃妇，还是个差点灭了夫家满门的毒妇，多晦气！就是，听说他在军中3年，跟男人们日夜睡在一起，怎么可能干净？
300两，不能再多了，200两。买回去当个粗使婆子还行，我怕脏了我的床。什么护国大将军，护的是哪门子国？怕是在军营里护男人吧？100两，就当买个乐子，看看曾经的大将军怎么伺候我。没想到他们如此嘲弄我大夏曾经的护国大将军，都怪朕收了他的兵权。苏慕云现在手脚无力，谁买下他，现在就可以直接把他抱走。想对他做什么，随你。这可是曾经威风八面的大将军，机会难得，快出价呀！住口！放开朕的大将军！你是谁呀？你刚才说什么？真的大将军？这点你放心，我是苏慕云的夫君，我可以保证，他曾经就是真的护国大将军。你打算出价多少？周玉良，你简直丧心病狂，禽兽不如！他是你的发妻，还是为国征战的有功之臣？你置国法于何地？置神伦于何地？放肆！看什么？还不放了他，否则朕……狗东西，你算哪根葱？你敢打老爷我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敢管我周家的家务事儿，我打的就是你。我想怎么处置我的女人，你管不着。放肆！今天就要管了！你敢在我周家撒野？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也是苏慕云勾搭过的野男人吧？怪不得这么急着跳出来替他说话。怎么，心疼了？也不看这是谁的地盘？你们还想给我泼脏水？这位大哥，你快离开这里，不要受牵连。今日正好，捉奸捉双，大家看清楚，这就是证据。苏慕云不守妇道，带着野男人来砸自己家的场子。你敢打我们？老爷，我不光打你们，还要让你们给苏慕云赔罪，再给老爷我赔命！你还敢大放厥词！来人啊，给我抓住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奸夫！你这奸夫，敢当这么多人的面跳出来维护苏慕云，我打不死你！周玉良，你住手！他只是为我说了2句话，快放了他！没有奸情，他怎么会为你说话？看来你没少倒贴啊！给我往死里打！你这贱人又来给他求情了，这简直是明目张胆的奸情啊！放肆！你们敢打朕？那个声音好熟悉，难道是朕？大家听听，他居然敢自称朕，哪里来的疯癫戏子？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冒充皇上？瞧你这副德行，演戏也昏了头吧你！这是皇上！周玉良，不得冒犯皇上。一派胡言！苏慕云，你是想搅黄这卖身宴？什么谎话都敢说？他这德行会是皇上？那我还是太上皇呢！住口！你可知道自己犯下的是死罪？他冒充皇上，这是诛九族的大罪。说，是不是苏慕云指使你的？苏慕云，你这个贱人，从哪里找来的戏子，合伙演这么一出，想吓唬我们？用心何其歹毒！你们诬陷苏慕云的话，简直张嘴就来，现在又敢诬陷朕，朕总算看清了你们周家的嘴脸。让你朕，来，给我打！都给我住手！哼，别理他，给我打！好一个周家！朕总算明白苏慕云为何执意要将你们满门抄斩。放屁！苏慕云想缠我们的事儿，那是周家的耻辱，你还提个没完，找死！幸亏皇上英明，听了镇国公的周言，你敢质疑皇上的决定？现在，朕同意苏慕云的做法，必须将你们周家满门抄斩，罪无可赦，谁说也没用。还装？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！来人，给我扒了他的衣服，我看看底下是个什么货色。哟，一把年纪了，还细皮嫩肉，挺白的，怪不得能给苏慕云当奸夫呢。我让你白！快来人啊！
怎么一群人围殴一个？那是谁呀？看不清楚。不过衣着并非皇上，脸也脏兮兮的，像是乞丐。皇上没有命令，不得入内。我们再等等，以免误了皇上大事。周玉良，你再敢动皇上一下，我跟你拼了！喝了软筋散，瞧你这软手软脚的样子，你还跟我拼命？我今天送你们2个奸夫严妇一起下地狱！对，打死这个野男人，再把苏慕云这个贱人绑了，今日就让你们做一对亡命鸳鸯！你们敢？朕乃一国之君，你们殴打天子是要株连9族，万劫不复！死到临头还嘴硬！玉良，这2个人没有奸情就怪了，看他们当着这么多人都搂搂抱抱了，周家的脸面何在？快送他们下地狱！你们这种卑鄙无耻之徒，哪还有什么脸面？皇上，你快跑！走，我们一起逃出去。玉良，这对奸夫淫妇还想逃？我看不如现在先把这男的阉了。好，让他变成太监，看他还怎么冒充皇上，怎么做姘头。拿刀来，等我阉了这个冒牌货，再送他和苏慕云一起上路。住手！好一对情深意重的野鸳鸯，到这时候了，还要演这出舍身相救的戏码？混账东西！敢拿老子的免死金牌当盾牌，你免不了一死了！你别过来，我可是皇上！你敢阉我，那就是断了大夏龙脉！来人啊，快救朕啊！周玉良，住手！快停下！马上就到你了，别着急，先阉了你的奸夫。别吼了，我的免死金牌都被你弄坏了，皇上也不会饶了你！该死的奸夫！我让你赔命！这么热闹，怎么不请本知府呢？那个人好眼熟啊，难道他是？你是郴州知府，当初你上任之时，朕召见过你，快来救朕！好大的狗胆！哪来的乞丐敢自称朕，在此大闹州府的宴会？知府大人，您看，这家伙是苏慕云的奸夫，被我识破之后，竟敢冒充皇上。是啊，这奸夫还抢走我儿的免死金牌，毁坏成了一块破铜烂铁。什么？混账东西！这可是皇上亲赐给周家的免死金牌，被你这狗东西毁成这样！这金牌就算不毁也没用了，朕说的。郴州知府，你快去叫外面的大内侍卫进来，就知道我的身份了。大内侍卫，看来你真是满嘴谎话、胆大包天的逆贼！什么？皇上，他们本就是一丘之貉，还大内侍卫？你以为本知府是3岁小孩吗？你冒充皇上不成，就想通知自己的同党你出去，是不是？你这混账东西，故意耍朕！你才是混账！当着知府大人还敢自称朕！大人，您赶紧把这个冒充皇上的奸夫拿下，就地正法！无关之人都滚出去！来人，此人冒充皇上，大逆不道，其罪当诛，立刻砍了他的脑袋！是。救驾！救驾！混账东西，给奸夫同党发暗号，快拦住他，把他也就地正法！事不宜迟，现在就杀了他们2个！住手！放肆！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，这位是当今圣上。什么？我等救驾来迟，罪该万死。什么？他真是皇上？朕之前误会你了，没想到周家人如此混账，今天朕非要宰了你们！真的是皇上？完了，咱们全完了。皇上，臣
实在不知啊，皇上饶命啊！今天谁也保不住你们了。他们3个死罪难逃，格杀勿论！现在就杀了他们！老夫看谁敢造次！皇叔，你来的正好。这些混账东西刚才打了朕，还险些淹了朕，朕的性命差点丢了。他们早该死了。国公爷，国公爷救命啊！我们不知道他是皇上啊！皇上？什么皇上？本宫不认识此人。皇叔，你说什么？放肆！皇叔也是你能叫的？这个人分明是勾结苏慕云的冒牌货，意图混淆视听，祸乱朝纲。皇叔，真没想到你竟然见死不救，想趁机弑君！你这种冒牌货也敢对老夫大呼小叫，给本宫格杀勿论，连同苏慕云和这2个侍卫一个不留！幕后之人终于现身了，镇国公，你果然露出真面目了。这苏慕云的眼神怎么这么可怕？不对啊，你刚才不是喝了软金洒？是啊，他怎么看上去一点事都没有？我征战3年，什么阴谋诡计没有经历过？软金伞，你以为我会毫无防备吗？你说什么？刚才你是装的。没错，从周家突然要办归家宴，到当众羞辱拍卖下药，到知府恰好带兵赶到，一环扣一环，就是要将我苏慕云逼入绝境，最好让我意外死在混乱中，是不是？哼！可你们没想到皇上会微服私访。皇上，请恕罪，民女刚才将计就计，都是为了引出幕后主使。这个老匹夫，朕国公。朕恕你无罪，朕若是不来，也不会将你们做的一切看得清清楚楚。苏慕云，只要你能力挽狂澜，你就是第一功臣。老匹夫，你用他们这几个废物害我，甚至还想误杀微服的皇上，那还真是一石二鸟的计谋。可你们不可能得逞。哈哈哈哈！好一个苏慕云，不愧是能当上大将军的女人。可惜你今日也得死。你以为凭你这点伎俩就能翻盘？皇叔，献皇临死前把朕托付给你，你可是对天发誓会辅佐朕，守住大夏江山啊！笑话！这江山是老夫打下来的，凭什么我要替你守着？江山本就该是我的，我的！老匹夫，身为军人，征战沙场，出生入死是本分。如今你位极人臣，本该安享晚年，竟然还有不臣之心。哼！老夫为了打江山，浑身不知道受过多少伤，不知道死过多少回，可皇位却传给这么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废物，这公平吗？皇上虽然没有上过战场，虽然也有犯错的时候，可皇上明辨是非，一心为民，他配得上那个皇位。你以为江山是你一个人打下来的吗？你把无数将士牺牲还来的功劳都记在自己头上，你这老匹夫还要脸吗？都是你！若非你屡次打胜仗，打乱老夫的部署，老夫早已掌控了整个朝局，你必须死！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现在就把苏慕云和这个无能的狗皇上给我杀了，事后老夫重重有赏。是。这下你和你的靠山都完了，看我今天怎么杀了你！没错，杀了苏慕云，还有这个狗皇上。我们应该拥护镇国公坐上王位，以后前途不可限量。今日老身也要大开杀戒了，以后我周家就是开国功臣，名门望族。兵法有云，谋定而后动。既然我早知道你们有阴谋，你们觉得我会这么等你们来杀吗？怎么，苏慕云，到了这步田地，还想吹哨换狗不成？
苏慕云，你别想装腔作势，找借口拖延了。今日你们必须死！什么声音？怎么回事？外面哪来这么多兵马？你这贱女人，竟然给我布下伏兵！老匹夫，你不是自称打下了大夏江山吗？怎么连兵不厌诈的道理都不懂？今日的伏兵就是为了收网。收网？圣上恕罪，民女为引出叛逆主谋，不得已行此险招，令圣上受惊。无妨，想害朕的是他们，这点朕还不糊涂。圣上英明，这3年我在外征战，战略部署屡次被敌军获取，粮草供应也时常不足。我一直怀疑朝廷有人私通藩邦，现在奸臣自己跳出来。什么？皇叔，你这个老匹夫！没想到你不仅贪图朕的皇位，还勾结藩邦，里通卖国呀！你可知道多少百姓遭受战事之苦？哈哈哈！是又怎样？老夫和藩邦走私了几10年，早已富可敌国。如今我手下的精兵和藩邦铁骑已经兵临城下了，你们绝没有活路了。是吗？可惜我的10万大军已控制全城，你这老主夫今日插翅难逃。不可能！你已经没有兵权了，如何调动大军？是啊，苏慕云，你少说大话，你已经卸甲归家，现在就是个无权无势的废物。就凭你还想调兵？我呸！都怪朕一时糊涂，收回了你的兵权。皇上不必自责，这一切都是老匹夫的阴谋。不过民女早已在交出兵权之前就下达了几道军令，已经安排了人带领10万大军铲除叛乱之军。真的？真不愧是朕的大将军。如今领军的人是谁？臣武麒麟奉大将军密令，护驾平叛。回禀圣上，末将奉大将军之命，带3000玄甲军擒贼护驾。哈哈哈哈！苏慕云、武麒麟，你们以为自己就能奈何得了老夫？今日老夫就要让这大夏改天换日！皇叔，你到现在还执迷不悟，现在投降，朕念你是皇亲国戚，又是有功之臣，可以饶你一命，在狱中了此一生。哈哈哈！想让老夫在牢里慢慢等死？做梦！老夫豁出这条老命，也要为金銮殿上的龙椅搏一搏。没错，我们跟定郑国公了，为了荣华富贵，杀了他们也好。事到如今，我也该清算总账。笑话！老夫在朝廷6部、边关12镇早已安插了我的人，宫中的禁卫、城防的守将都有我安排的耳目，只等老夫一声令下，里应外合，这京城立刻间便是我的掌中之物。至于你苏慕云，一个妇人，靠着几分小聪明和皇后的宠信，就真以为能翻云覆雨、螳臂当车，可笑！老匹夫，你果然深谋远虑，布局多年，你埋在朝中的爪娃也确实费心经营。可是国公爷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们为何至今仍无音讯？因为我早已安排人锁定了所有可疑之人，切断了他们的联络线。你这个贱妇胡言乱语，你想诈我？哼！你知道联络网最脆弱的一环是什么吗？是那些负责传递消息的信鸽和驿报。切断一处便断一线，截获一次密文就能仿其笔迹，乱其耳。你说什么？我的大将军有勇有谋，早就看出你这老匹夫有问题，先下手为强了。圣上，末将遵大将军之令，将郑国公及其党羽控制。他勾结的藩邦大军和麾下叛军已被控制。好，你们做得好，真不愧是护国忠臣。老匹夫，你还不束手就擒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我的谋划天衣无缝，你一介女流，怎么可能？因为在你眼里只有皇位和兵权，却忘了人心。你许给党羽的是割让城池、高官厚禄，但人心才是江山，所以你永远无法取代当今圣上。哈哈哈哈！老匹夫，朕有这样的忠良，你已经输了。苏慕云，你就会拍皇上马屁！郑国公，您可不要被他唬住了，这可是我们扬名立万、掌握权势的机会啊！杀了皇上，
苏慕云，武麒麟保护好皇上。全甲兵听令，护驾！今日我虽是一介民女，照样为国铲奸除恶。我的手！周玉良，我不杀你们几个废物，因为你们还欠我一个满门抄斩。老匹夫，该你了。你身为大夏镇国公，却暗通藩邦，挑起战事，消耗边军，断我粮草。大夏土地被抢夺，百姓被屠杀，我也牺牲了几千名兄弟。如今你又想置我于死地，还想谋害皇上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我最后再叫你一声皇叔，你还有何话说？苏慕云，朕收回的兵权，让你解甲归家，委屈你了。可你还能忍辱负重，运朝帷幄，真是忠君护国的大才呀！民女为国除奸，是本分而已。朕宣布，即日起，苏慕云恢复护国大将军之职，武麒麟升任左将军，将镇国公还有这些人都押赴刑场，交由护国大将军苏慕云亲自监斩。娘子，慕云，饶我一条狗命吧！我被镇国公那老贼和知府给骗了。周玉良，你欺辱发妻，视为不义；你以下犯上，弑君作乱，视为不忠。如此不忠不义之人，死100回也不够抵偿。带下去。不，我没有休你，我还是你夫君。大夏有律法，有纲常，你要背上弑父的罪名吧！周玉良，这混账东西，还敢拿这些说事！方才你不是拿着匕首要阉了朕，朕让你先挨上一刀。娘，没了！玉良，玉良，我的儿啊！现在是个废人，不配为夫。朕以天子之名代行法度，即刻起，苏慕云与罪人周玉良夫妻之名已决。谢圣上天恩。皇上，如今大将军恢复自由身，那臣是不是可以向大将军求亲了？武将军，你有此意，朕当然愿意成人之美。以后找我们大将军求亲的人，恐怕多得数不清呢。大将军，您意下如何？我可以考虑。报！800里加急！北漠20万铁骑连破3关，距荆州不过100里。圣上，臣苏慕云，请战。臣武麒麟，请战。好，大将军、武将军，朕将守护江山之责托付给你们了。臣定为皇上守护黎民百姓，守护大夏万里河山，寸土不让。这次我们并肩作战。